Hello， 大家好，我是威力。还记得去年我们帮大家整理了10个2025年必装的捷径吗？那里面有超多好用的功能，像是可以直达 App 的设定页面，可以让你不用一层一层进去设定里面去找 App， 还有像是可以看到比内建资讯更丰富的电池健康度捷径，让你可以更容易掌握自己手机的电池寿命，或者像是放在荧幕上面的倒数日，让你可以一眼就知道离 deadline 还剩多久时间这些。那如果错过的朋友呢，记得点这边去复习一下。那2026年刚开始呢，我又花了一些时间整理了10个我自己觉得非常棒的捷径，希望可以在新的一年帮助大家用 iPhone 用得更顺手。好了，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在去年那一部2025年10大捷径的影片里面呢，最受欢迎的一个捷径就是快速记账1。它是一个捷径搭配 Numbers 的 Combo 技能，让你可以简单拥有一个完全免费又可以共同编辑的记账方式。那你每天吃完饭或是买完东西，你只要点一下就可以输入消费的金额，然后选择分类，它就会自动帮你把资料记录到 Numbers 里面。然后你打开 Numbers 档案呢，就可以看到所有的记录，还会帮你自动整理成单月的统计、年度的统计，甚至附上环圈图啊，一眼就可以看出各类型的消费比例，让记账变得超级轻松。那影片上线之后呢，我们也收到很多观众的许愿，希望我们可以推出一个记收入的版本。所以这一次呢，我们就应观众的要求，推出了全新的快速记账 I 捷径。也就是收入版的快速记账捷径。那用法一样很简单，你只要把它放在控制中心，不管是领薪水还是发票中了200块，甚至是你卖股票赚的钱都一样，你只要点一下输入金额，选择分类，就搞定了。那每一笔记录呢，捷径都会帮你自动导入到做好的 Numbers 档案里面，不管是收入还是支出，都会在同一个档案里面，还分成了单月跟年度的统计表，让你一眼就可以掌握收支的状况，真的超级好用。那我自己的习惯呢，是把记账分成收入跟支出2个捷径。那原因很简单嘛，就是因为我每天其实都要点3到5次的支出，但是收入呢，可能1个月才记几次而已。所以如果每次点开捷径都要先选择要记收入还是支出的话，这个多出来的一个步骤，用久了真的会觉得很阿杂啊。那当然不是每个人都跟我一样，所以我也提供了一个合并版的给大家，只要按一个按钮就可以完成记账。所以如果你更重视画面的简洁，或者是你的记账的频率不高，那合并版就很适合你。好，话说回来，这个捷径不只是方便好用，而且捷径跟 Numbers 都是苹果内建的功能，完全是免费的，也不用担心隐私的问题，还可以分享给你想要共编的人，一起用同一个 Numbers 档案来记账。所以如果你一直想要找一套简单好用又能用很久的记账方式，那一定要试试看这一组捷径。接下来呢，是很受欢迎的直达系列捷径，大家应该都有经验。虽然控制中心可以快速开关热点，但如果你想要改热点的密码，设定家人共享，那还是要进到设定里面才可以做调整。所以如果你常常需要分享热点的话，那这个捷径就超好用。你可以一样把它放进控制中心里面，下一次需要设定热点的时候呢，只要下拉控制中心，点一下捷径，就会立刻带你到热点的设定页，不用在那边点个老半天，1秒就到位。有需要的朋友赶快装起来。那除了热点，另外一个很常用的就是定位了。我们都知道开启定位很有用，不管是导航、拍照打卡，还是万一手机不见了要找回来，都一定要开着定位。但相对的呢，这也代表你的行踪呢，可能在悄悄的被记录起来哦。我们只要打开 iPhone 的定位，就可以让 GPS、蓝牙、WiFi 还有行动网络这些，可以透过装置来确认你的位置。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很在意隐私，会需要常常调整 App 定位设定的，或是跟我一样习惯定期检查有哪一些 App 在抓你定位的人，那你一定要试试看这个直达定位的设定页捷径。它一样是让你点一下就可以进到定位的设定页面里面，直接可以开关定位的服务，还可以让你直接看到所有的 App 的权限清单，让你随时都可以掌握自己的定位隐私。好，接下来分享这个捷径呢，是可以把以前照片 App 里面的历史上的今天这个功能给找回来，我把它叫做照片时光机。它可以让你按一键就瞬间抓出所有在今天拍摄的照片。虽然现在照片的 App 也可以利用搜寻的功能抓出关于这一天的照片，但问题就在这边了。内建搜寻找到的是关联性，所以除了日期，它连你拍过的门牌、发票，甚至有这个数字的截图，通通会帮你找出来。你还要在一大堆杂物里面手动过滤出想要的生活照，其实是很麻烦的。那如果用这个照片时光机捷径，就不会有这个困扰了。你连日期都不用打，你只要点一下，很快就会帮你把照片图库里面所有在今天的这个时间拍的照片全部都集合起来。看是要直接一张一张看呢，还是先存成一个专属的相簿再慢慢欣赏都可以。想看你在历史上的今天去了哪里，跟谁在一起，做了哪些事情，那用这个捷径就对了。好，那接下来这个捷径呢，是可以让 iPhone 拍的照片1秒质感大升级，就是 iPhone 机型浮水印捷径。那这个捷径呢，我们都有在定期更新，所以最新的 iPhone 17全系列，就连我现在的爱机 iPhone Air 也通通都可以用。那用法超简单，你只要选好你喜欢的
的几张照片，透过分享选单执行这个捷径，它就会自动侦测照片的资讯，帮你把拍摄的 iPhone 型号，还有专属的镜头、图案、浮水印，那精准的压在照片的左下角，让照片瞬间充满摄影作品的专业感。再搭配我们之前分享过的时间印章 Pro 捷径，在照片的右下角就可以把日期、时间跟拍摄地的浮水印一起加上去，用来分享美照或是炫耀照，或是发 IG 都超好用的。然后如果你想让照片来一点不一样的视觉效果，那一定要试试这个圆形图片捷径。它可以帮你把宠物照、小孩照或是旅行的风景照一键就裁成圆形的。你还可以选择加上透明外框或是白色的外框，做出来的效果就像是 FB、IG 的大头贴，或者是一个圆形的徽章。这种类似聚光灯的照片效果，就能让看的人注意力自然放在主角上面。像是分享美食照或是旅行照的时候呢，就可以在照片的角落放上一个圆形的个人侧拍照，那整个照片的层次跟设计感马上就会提升。也像是帮照片加了一个专属的 logo 一样，完全不用去另外下载什么第三方的 app， 用内建的捷径1秒就搞定。大家一定要试试看。再来，要帮照片加上自己想要做的图片或文字该怎么做呢？以前我都是从照片 app 的编辑功能里面去慢慢调整，但其实不用那么麻烦。现在你只要用这个自定浮水印捷径，一键就可以大量制作，非常轻松。你只要点开这个捷径，选好你要加的浮水印的照片，看是要加图片或是加文字都可以。我们可以选刚才做好的那一张圆形照片当浮水印，选择放在照片的角落或者放在正中央。那选择完之后呢，捷径就会自动跑完，把所有的照片一次存进你的照片 app 里面。所以如果你想要再更弹性一点，也可以选择自定，就可以每一张照片去调整浮水印的大小跟位置。那如果你想要加的是文字的浮水印，那只要输入你想要的内容，然后选择要加在照片的哪一个位置，一样一键就可以快速搞定。想要改字体、颜色、大小，也只要进到捷径里面简单调整一下就好。与其每一次都在那边手动微调，不如让捷径就帮你一次做到好。这个就是捷径的好处啦。然后接下来第8个要分享的是 QR Code 名片捷径，它可以帮你把姓名、公司电话，甚至是个人网站，通通浓缩成一个 QR Code。那对方呢，只要拿镜头一扫，就能直接把你的资讯存到通讯录里面，完全不用手动输入。那虽然现在 iPhone 跟 iPhone 的交换联络资讯用 Name Drop 碰一下就可以了，而且还可以在分享的当下选择哪些资讯要分享过去，真的是蛮方便的。不过呢，如果你是想要分享给拿 Android 手机的朋友，或是你在做教学演讲，想要分享联络方式给观众，那 Name Drop 这一招就没有用了。所以这个时候呢 ，QR Code 名片就很好用了，因为它用的是通用的 V-Card 格式，所以不管是什么场合，对方是用了什么手机，你只要扫一下，联络资讯1秒就可以存进对方的手机里面。那这个捷径用法也很简单，你只要点捷径的编辑页面，可以看到一整排已经预设好的项目。那右方的格子就是让你输入资讯的栏位，不想分享的就直接留白就好。那都输入完成之后呢，点右下角的执行按钮，1秒就会做出一个 QR Code 了。那你还可以把这一组 QR Code 存起来，然后帮它加一下名称标示，捷径就会帮你套上一个美美的拍立得外框，存进照片 App 里面，这样就能针对不同的场合准备好几张不同的 QR Code 名片，那拿出来分享的时候就可以很专业又不会搞混。所以如果你常常需要交换名片，或是让别人可以联系你更方便，那这个捷径绝对可以帮你省下很多的时间。再来，大家有没有觉得 iPhone 桌面不管是日期还是天气的小工具都超级占空间的，还会把你美美的背景图片给挡光光。重点是呢，每一次我们想要看温度几度会不会下雨，还要滑滑找找去点 App， 开起来真的很麻烦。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用这一款桌布小天气捷径来解决。它可以把当天的日期、最高温、最低温、降雨几率这些资讯精准的钉选在你大个上方的那一块空间。跟 Widget 小工具不一样的是，它不会滑走就看不到了，所以它不管你切到哪一个分页呢，它都会固定出现在同一个位置，不会干扰你漂亮的桌面，又可以让你马上知道今天的天气怎么样。它的原理其实很简单，就是帮你把这些资讯先印在你的桌面图片上面，然后再帮你把这个印好的这张直接设定成桌面的图片。那这些动作呢，如果你要手动去做就超级麻烦，但用这个桌布小天气捷径，按一下就可以全自动搞定。那你想要再进阶一点的话，还可以设定捷径的自动化，让 iPhone 每天都可以自动帮你更新桌布，连点都不用点，超级方便的。那不只是这些，其他还有很多变化，像是你可以把风速换成目前的气温，然后设定成1个小时更新一次，或是你觉得这些资讯对你来说不重要，那也可以试试改成倒数日。这样无论是滑到哪一个页面，它都能提醒你再过几天就要过年啦，或者还有几天就要大考了。那文字的位置其实也可以自由移动，像是你可以移到动态岛的下方，或是放到时间旁边的那个空隙，只要一点点创意，就可以让原本没有用的小空间直接变成有用的资讯看板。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样觉得 Widget 太占桌面的空间，赶快把这个捷径下载来玩玩看，你应该会很喜欢。好，最后一个也是很受欢迎的捷径，就是在 Apple 地图上面开启这个捷径。它可以让你在 Google Maps 上面搜寻到的店家或地址，
直接用 Apple 地图去开启，然后就可以用我们好看又人性化的 Apple Maps 去导航了。不过最近你可能会发现，之前的版本呢，每一次都把你转到某一个地点，它没有办法真正的导航到你想要的位置。看起来是 Google 改了一些他们的资讯结构了，把一些数值给隐藏起来了，不让我们去取用。所以短时间之内我也没有办法找到解决方法，所以我只好就土法炼钢，紧急写了一个基本可用的脚本，让大家过年这一段期间还是可以使用。那使用的方法是一样的啊，在 Google Maps 里面看到要搜寻的地址或是店名都可以，然后按右上角的分享按钮，选择在 Apple 地图开启捷径。那没有意外的话，它就会自动转到你要去的地址或者是店家了。那这个捷径呢，目前还有一些限制，像是它目前只能搜寻中文的地址，所以如果你是想要在香港使用就没有办法，因为在 Google Maps 里面呢，香港的地址都是英文的。总之呢，目前看起来只有在台湾可以用。那我会再找时间研究一下有没有更好的方式再分享给大家。另外，如果你们在这个捷径上面使用上有任何的问题，也欢迎留言回报一下，我看有没有办法马上做一些调整。好啦，那以上就是今天影片的所有内容，总共整理了10个 iPhone 超实用的捷径，全部都是内建的功能做出来的。完全免费，让你免费使用，也不占什么手机的容量，还能帮你解决很多生活上面大大小小的烦恼，真的推荐大家通通下载来试试看。那这些捷径的下载连结呢，我会整理在置顶留言里面。有一些捷径的前置设定会稍微再复杂一点，记得去把教学文章看清楚再用哦。好，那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有帮助到你，记得帮我们按个赞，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再帮我们 rate 就太棒啦！我是威力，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好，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有帮助到你，记得帮我们按个赞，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再帮我们热推一下就太棒了。我是威力，我们下次见了，拜拜。祝大家新年快乐！我们小编说祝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大家多多抖内，谢谢。哦，不行吗？可以吗？谢谢。